各位同学，我今晚开始上课，大家请坐。各位同学，现在开始上课，请大家就坐，谢谢。各位乡亲，大家好，真欢喜，搁看到大家，因为有恁，咱的希望又较大，啊那直咧进步啦，因为啊。有年轻的人来参与，所以我要告诉大家说，你呐提到结业证书的时啊，恁会使来报考。军事的考试，你有看到这个考试无？因为恁今仔日以后，拢会使来参加，大家回去，我都。较认真啊，看这本啊《新台湾论》啊，若爱去招人呢，袂使讲，大家看来因为考试也无遐简单啦，我要互看一个数字啦，我无遐简单吼，第一次。132个来，29个啊通过。第二次98个来，23个通过。啊，过即马可能拜三对公布伫咱的网站，所以要甲大家讲。这乎大家也了解，希望你们都来参加。也有已经参加第三次的考试了，从第一次考到第三次，我们都欢迎。只要大家有心。一定会考通过的，是安怎要安尼做？大家去思考这个问题。大家拢来钱交钱来这上课，交钱来买这本书，一定要有收获啊！袂使讲啊，买来放伫遐。上课的有诶无咧听，安着意义无共款嘛？你来了，你就要有收获带回去，这样对不对？对。欢迎大家来考，希望这一届的全部都欧趴的好不好？所以大家啊，尽一点力。那我们在第四次考试，你们都有机会了。所以也站在这个地方，因为这个是向全世界广播啦，希望本土台湾人都回来受训。参加啊，进所的考试啊，我们把全台湾分为50个进所，所以希望有兴趣的
多回来，有的在国外都要回来扫墓，利用扫墓这个期间来看看我们的网站什么时候在考试，把时间安排一下。读应当来一个月，应当就参加两次的受训，参加一次考试，希望有朋友在国外的也告诉他们，鼓励有专长的都来受训。那我们的成功又进一步啊！拜托大家。好了，现在我们再来看，因为这一堂都是在复习了，给你们增加一些印象。我是用 PowerPoint 的方式给大家更了解。我们这个来思考，为什么我们会去日本靖国神社去慰灵？为什么？大家思考这个问题。在二次大战的时候，为大日本牺牲的人都放在这边。有的人会感受到什么？如果我们有人说那个金门炮战被炸死的有没有放在我们的忠烈祠？有的没有了，因为我们不是中国人，忠烈祠是中国人在放的。因为我父亲，我叫我杜尚，我妈妈我叫卡江，他教我，当时我说呼米啊呼米哦，我是呼米希克九呼米希克，当时候的名字这个大家去思考这些。为什么这种现象？给大家去思考，我一个一个用 PowerPoint 好了。你看，三年了，2012、2013，12月23号，我们这个旗帜，进到日本皇宫，要进去了是两道的安全检查。我们手上都拿了这一支旗子，也拿了这一支旗子，很顺利的通过两道检查，进到皇宫里面去。
我们花解了台湾的其他的单位的，今年啊，看了、啊、我们两次都啊，应该三次拿这个进去了、啊，他心里面都不爽了、啊。他另外偷偷也带一个旗子，只去照一下、秀一下，啊，不敢拿在正当的在走啊，在网络上也抛出来了，那个是偷偷带进去的，我们是每一个人手上拿的这些进去的，这些都是在创造历史啊！如果你们有愿意，明年啊，今年呢、啊，12月23号还会去啊。希望大家也能够把握这个机会，为自己创造历史。那这两个就很清楚了，我们是属于什么？日本天皇拥有这个台湾的所有权状了，因为到现在为止，中共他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乱讲了，没有根据了，他只是说哦历史了，或是啊以前的啊来源啊，就说历史来源都是他的啦啊，这个都是乱讲的，因为都要有凭证的，也要有证据的啊，这个给大家去思考这个问题啊。秘书长刚刚讲过，他没有 PowerPoint 给大家看，我用 PowerPoint 给大家看。为什么我们会知道？因为他当时候不是中啊那个总书记了，他是副总书记了，他就知道未来要接班的。到美国去了以后，经过日本，跟外务省讲，他要见。啊，天皇，外务省说，哎，要见天皇要半年前就要预约了，我们没有办法，你现在要马上见他没有办法，他就打电话给啊美国，要求美国安排，美国安排了，见到了，像秘书长所说的。他们啊，他说中国的经济了比较好了，要用钱来买台湾的啊。天皇说，我们的家族从来没有在卖东西的啦。啊，你看，他们。到现在只有当时的朱镕基了拿拳头说台湾是他们不可分割的领土，到现在根本都没有，这人家会讲出来会笑话了。现在他们的温家宝在2012年啊，这个叫做中日韩啊高峰会议啊啊，他说钓鱼台是啊他们的核心利益了，改口了啦。日本知道了这种论述，他说哎，
钓鱼台是他们不可分割的领土。为什么？钓鱼台是宜兰做的啦，所以照正常来讲，啊，就很清楚了。这个也不是我叫他们三个人一起照相的嘞，我们都是从网络里面抓出来的他们的谈话。这个就是什么证据嘛？啊，大家复习一下啊，复习一下。啊，这个是什么？大家看一看，有的很难得看到，有时候电视也不愿意播了，播一次有时候就没有了啦。这个是什么？啊，跟这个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嘛。啊，为什么？因为你是流亡政府，这个旗帜就没有用嘛，死掉了嘛。哦，我的猜想哈，这是我的猜想哈。他跟美国讲说，我也要来做民政府了，以后我要用这个旗帜了。那这样大家清楚了吗？为什么他要在这个时间点上？要秀出这个旗帜的动机在哪里？大家有没有去想？他说：“哎，他说他们的首都在南京呢，有没有报纸？有没有这样登啊？”真的是给我们策乱哈，年轻人。会不会去想这些问题？这个再看看，真的是在南京啊，有这个碑啊，已经死亡的碑啊。建都南京，中华民国，蒋介石也证实了啊，中华民国已经灭亡。啊，我们现在的一些民进党的台联党的，或是其他党派的，都要去选什么中华民国的立法委员、议员、县市市长。啊，这个也不是我去做的啊，大家。去思考这个问题。这个是我国的首都为南京，教育部韩文。是啊，南京都已经中华民国的一个死亡的碑已经标在南京了啊，他们现在说啊。首都是在南京，秘书长也有讲，以后没有台湾政府晶片的，我们这一张晶片的身份证，要不然就到这个地方去。啊，原来就报道了福州的新闻，啊，
美中安排这边的难民要到这边去，到这边比较好控管啊，因为六十几年国民党的教育，中共也怕啊，两三百万的人，说不定一下他不愿意接受台湾民政府的管理，跑到了中国的各地去，他怕什么？去哪啊？每一个地方去都跟他搞革命，他也怕，所以台湾来的都住这边好了，这边就怎么样？这边是海呀、啊，啊，这个如果你们在搞革命，在这边啊，把这个桥堵塞的或是炸掉了，你就不能进去了。啊，这个都是计划。啊，这个也不是我在讲的呢。我们来看看。好了，现在拜托我们的啊童心啊，放一个影片啊，给大家看一看，说台北港跟平潭港的啊通航典礼啊。我们来看看。全新客轮今天上午举行试航，预计在明年初就能够正式通航了。到时候从台北搭船到福州的时间将能够缩短到五个小时以内。这两天才在跟热闹的古城中航行台中平潭之间的海峡号客轮庆祝通航满周年。这位福建台商成为幸运儿，海峡号的第十万名旅客。不过在平潭码头的另一边，这艘丽娜轮才是今天的主角，因为随后他将要第一次直接开往台北港。人到九号了，这是我们盼望的，希望能够这个时间能开通。我们预计可能会突破30万人次。尺寸比姐妹船海峡号大上一截，全新的丽娜轮不但载客量高达800人，还可以同时运送335辆小汽车。根据业者计算，以这艘船36海里的时速，从台北开到平潭只需要3个小时，再转陆路运输，总计5个小时，就可以从台北抵达福建省会福州。越来越便捷的交通，更渴望加强两岸企业对平潭综合实验区的关注。台北新闻李宏、庄志伟。好，咱大家知啊，唔知啊？知啊，即才知嘛吼。正常的才知吼。所以大家来想看卖咧，政府咧做诶，就在计划啊，拢无要甲人民讲，所以恁大家来这受训，有这个福气啊，对唔对啊？就拍摄吼，有一个童星吼，到现在还在修，还在睡觉吼。拍摄啦吼！啊，我有当时我上课上太久啊，我看遮吼，啊实在唔是这边啦，我拢那看遮拢是这边啦。哦啊，有诶，就讲我咧看这边啊，实际上啊老师做久啊，伫好驾车教久啊，啊所以有当时啊看到吼，啊都未安尼啊，因为大家拢看这边吼，啊所以我爱讲出来是啊是这边诶，同心要一个，唔知。唔知讲也无好，还是大家无注意啊？啥？哦，啊，中昼食鸡酒啊，吼、哦，好啦，感谢啦，好。因为才一个啦，我发现才一个尔啊，所以我无希望讲吼、哦，我不希望来了交钱来上课，就要有心得带回去。这样才有意义嘛！感谢大家，哈、哦。
这个也不是我在讲，这个我不是我在讲。好、哦，这个报道他说五个共同啦、啊，共同规划、共同投资、共同建设、共同管理、共同设立，要台湾平潭岛啦。啊，这个就是什么？都规划好了，因为美国办事都是有计划的。美国办事都是有计划的。好，这个给大家去思考哈。啊，这个就是，那当然这个就给大家看看就好了哦，因为马政府他的愿望就是台湾就是中国的，这个就是他的啊愿望。当然要跟大家讲，我们为什么来发行这个啊台湾政府晶片的身份证，根据什么来发行？这个是依照国际法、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还有我们台湾民政府的台湾公民权利法案，我们参议院通过写出来的台湾公民权利法案，可能这个大家比较陌生。这个台湾啊公民权利法案来回啊三次送到美国去啊，又退回来再送去，又退回来再送去，这个也就是台湾参议院全体啊当时候的参议员通过，这个也要告诉大家。所以我们这一章是美国制造啊，我想这个片子应当大家都也看过了，但是还再给大家看一下，有时候那个时候说不定啊有的没有看到，我们再拜托我们的啊工作同仁啊来换给大家看看，这个就现身说法，用这个影片啊来证实。好，来，约定，必须定，所有大家的兄弟姐妹平安。今后机会非常好的机会，因为我能够站在所有弟兄姐妹的面前来做一个最清楚，必须定常常非常清楚简单的代志是什么样的简单又清楚，就像我们4月24号到美国国会殿堂的时候，我们就用 ID， 而且我们20号傍晚进入到美国海关的时候，我就跟海关说我这边有 ID， 他也放进去 No problem， 没问题。然后我们到国会殿堂的时候，我又几个同心说亚夫亚夫过来过来，还以为是山要准备吃山猪啊，结果美国没有山猪啊。那我们去的时候，哎，怎么要去那里？原来又要到国务院。那国务院呢，我们七个人就进去，
那只有用 ID， 一放进去，啥？好 ，OK， 我就进去了。这是非常好的见证，这不是高沙组做的黑熊里面的这个妖子呢，不是呢，也不是飞鼠里面制作的，是美国国安图制作的。必须定义灰熊干单，就是这么简单。但是这个流亡政府常常说一变成了二，二变成了五，难怪我们高沙就说一二三四也不知道一加一等于二，所以真的搞混了。这个流亡政府混到啊，不要讲好了，我就在美国亲自亲眼有这样的见证，所以非常千真万确。那其他的活动由其他的同心来讲，多谢各位。好，啊，唔知咱只有咩个补充嘅无？那有好，我现在哈也要再补充一下哈，这些啊，多访美当时候到美国访问的现身说法。那么他们推出来由雅虎牧师，他本身是牧师，牧师可以乱讲吗？不可以嘛，他站在大众的面前，人家如果是乱讲，他说牧师讲反话，那他牧师就不想干了嘛。所以这个也给大家 去思考这些啊问题哈。所以特别要强调的是啊，特别要强调的是晶片不要上当啊。现在外面哈有的要把我们美国交代说我们要41万份，他现在跟你拉曼啊，没有晶片的，我们这边都是什么晶片的，人家告诉你说哎呀我也有台湾啊政府身份证，你说拿出来看看是不是晶片，你就这样跟他问是晶片在这个地方吗？大家看出来吗？这个是美国制造的，不是晶片的都是像啊银行的那个提款卡一样，那个没有什么用啊。这个一定要弄清楚哈。好了，事实上美国啊一直占领台湾，美军啊，一块签完了以后，国军共军就是中国军，所以在啊第二天就是第七舰队了，就开进左营军区，啊，这个大家看一看，这个也是不是？我在讲的啊，大家看看就很清楚哦。这个像类似这些报道啦，像类似这些报道啦，都有时候啊，只一次两次，其他都不再报道了啊。我们再看看为什么？因为我们去告美国啊，总统，美国你们自己讲的恐怖分子有三个条件，第一个不是国家，美国说2004年10月25号鲍威尔将军鲍威尔国务卿说
中华民国不是一个国家，你们自己讲的啊、哦，这个是恐怖分子，第一个不是国家，第二个有武器，当时候这些都是有符号的，都有这个符号，所以第二个符合，第三个当地征兵真的是流亡政府啊，真的是美国所说的恐怖分子，三个条件俱全，我们跟他讲，所以不可以征兵。为什么现在没有征兵了、啊、为什么？有没有去思考这个问题啊？为什么这个都取消了？动动脑筋去思考。好，这个会因为他们要走了嘛，所以后勤司令部，我被邀请到后勤司令部啊当评审委员。我一看啊，问他们，哎，为什么你们的船形帽啊都没有那个国徽了？他告诉我说，现在不是国徽了，带变成阶级了，船形帽啊带起来是带阶级了，他是啊三条杠的三，他就带三条，两个梅花就带两个梅花，这个是什么奇怪？他不能带，因为流亡政府你们征兵嘛，不可以嘛，所以这些啦，所以他们裁撤了啊，这些都是给来我们应当这个金门应当是看过了嘛哈，来我们好了，金门再来大家再看一遍。军事话题，媒体报道，金门县政府和国防部达成协议，针对有“前线中前线”之称的金门大胆岛、日胆岛等群岛，为了要发展观光，将会在三年之内撤军。对此，朝野立委都表示反对，强调中共没有放弃武力犯台之前，撤军呢只会引起民众的恐慌，要求国防部到立法院报告说明白。反共抗战中有前线中的前线之称的金门大胆岛、二胆岛等群岛，传出将在三年内撤军拼观光，对此朝野立委都表示反对。撤军基本上来讲，我想现阶段还不成熟，我们开放他，让他看看他捍卫我们领土的决心，这个才是更好的做法，而不是把军队撤掉。在中国还没有撤飞弹之前，为什么我们台湾要完全撤军？从大二胆撤军，这是非常离谱而且非常狂妄的一个做法。中共目前仍用1000多枚飞弹对准台湾。立委说，虽然台湾军力技术提升，可以从台湾本岛对中共进行反制，但大胆岛、二胆岛的政治意义不可失去。小岛的价值啊，其实不是在军事上，最重要还是在政治上。如果没有国军在这里了，他们晚上都不好睡，啊，因为大陆渔民有时候很强悍，会直接上岛，不是用保全可以完全替代的。人民心理上会有恐惧感，我觉得还是要保存一部分的兵力。金门大胆岛、二胆岛撤军引发反弹。身为军事委员会召委林玉芳强调，国防部不能一意孤行，要求国防部到立法院报告说明白。新唐人亚特电视陈文模陈真，台湾台北报道。好，那当然这些啊都给大家看一看。秘书长有告诉我们说，今年六月美军要进来，他们流亡政府也要准备一下啊，这些状况有的
营区，我利用没有来我们中央的时候了，我会去做早上去做一些爬山呐、啊。以前的营区啊，真的都关掉了，啊，这些大门都轰掉了，这些都是什么？给大家也去思考这些问题了。现在要拜托各位的，你在哪里？你就记清楚，你就记清楚。如果你是台北地区的，就到这个地方啊，来通知你的亲戚朋友来这边听讲。如果我们这边太远了啊，你就在台北就近，或是你有台北的朋友也打电话给他说到这个地方来，他这边也有电话啊，请他问一问哦，他是礼拜二礼拜六都有做演讲啊。桃园这方面，你如果是属于桃园这方面的，也可以到啊万寿路二段355号三楼啊。如果你要坐公车，都可以在茶砖路下车。哦，像这些啦，大家有这个资讯啦，通知你的亲戚朋友都来这边办身份证啊，办身份证啊。台中的啊，台中的啊，就在彰化市啊，彰化市啊，平和11街11号啊。云嘉南的到嘉义来哦，嘉义的体育场啊，体育场嘉义体育场旁边呐、啊。啊，台南的话啦，这个以前是阿扁饭店的，它关掉了，所以我们去把它承租下来。哦，这个也是礼拜三、礼拜四啊，这个时间啊，你们在哪一个地方都有。啊，联络处啦，或是总部啦，都有啦。高雄在三民区自立一路387号，啊，这边也有电话。啊，这个是啊，我们宜花东啊，这个宜兰办公室，这个宜兰办公室啊的对面啊。对，宜兰县的警察总局啊，在对面，给这个问题给大家去思考，为什么在台湾每一个地区我们都有挂牌子？因为美国告诉我们说，流亡政府也是个政府，他现在啊，他们委托来管辖台湾，我们也是一个政府啊，所以到目前大家来参与都很顺利，因为大家是革命先行者啊，不是拿枪拿刀啊，去当革命烈士啊！我们只是你的智慧，你因为有朋友把这个福音传给你，你接受了，
你也就是有这个福气，这个福音也要拜托大家再传给你所有的朋友啊，他们来享有这个福音，使我们早日能够啊，把流亡政府请到金门马祖平潭岛，这个是啊我们的啊希望啊，这个是也大家的希望。那么在这个地方再拜托大家做两件事好不好？ 好。第一个，介绍朋友来这边上课啊，第一个介绍你的朋友亲戚都来这边上课。第二个，如果他时间上不允许，请他早一点来办身份证。秘书长也有讲过，有这个身份证的有哪些好处，我当尽所的通过的口试委员，我会问你尽所通过了，秘书长开出来的支票你知道不知道，我会问这个题目了，问来尽所口试，我会问这个题目。大家想一想，哪些是秘书长开出来的支票？动一下，动脑筋一下，是什么？再来。好，再来。学贷不用还。老人年金哦，800到1200块美金。所以，这个只是透露给大家嘛，哈，大家都要了解，把这些开出来支票，你当进手的时候，一定要彻底的执行，这样好不好啊？好。啊，感谢大家，今天到这边。各位同心啊，下今麦下课啊，请把椅啊、手架都桌子上面，谢谢。各位同心现在下课，然后请把椅子收到桌子上，然后请尽速到楼下拍照，谢谢。